中选会就是中选会。毫无节操，有史以来第一个被罢免掉的议员叫王浩宇，他可以嚣张到说就100万，这是对的吗？民进党最可恶的点就是摧毁中华民国的法治，我们的法律就是绿色的绿啊，为绿色而服务啊，为绿色而做东厂。馆长怎么可以如此出言不逊？要道歉，一定要道歉。把赖清德比喻做狗，对狗太失礼。至少狗会把抗中保台当成提款机，难道就不怕动物保护协会抗议吗？凭啥侮辱狗？狗狗做错了什么，被拿来和赖清德类比？Ladies and gentlemen, welcome the host. 馆长前2天去调查局10月5号的直播当中回应网友的留言，他就念了把赖清德的狗头叉叉下来，结果就被告发。绿营是大家争相告发，刑事局就传唤馆长到案，问了2个小时之后，谕令15万交保。徐文杰说，馆长再次强调自己没有任何恐吓之意，如果这个案子可以这样搞，煽动他人犯罪，我有本事叫解放军来打台湾吗？我会建议馆长不要给那15万被羁押，暗黑兵法，公子线头。馆长如果被羁押的话，那个所能够引起的效应跟波澜，马上压过国民党党主席选举。馆长羁押，大家才会觉得真的有够荒谬。馆长交15万，大家只会觉得你看果然有事情。被羁押，大家就觉得北检。馆长怎么可以如此出言不逊呢？要道歉，一定要道歉。把赖清德比喻做狗，对狗太失礼了。难道就不怕动物保护协会抗议吗？凭啥侮辱狗？狗狗做错了什么，被拿来和赖清德类比啊？那至少狗会说谎，不会贪污，不会把抗中保台当成提款机。还是馆长是在测试台湾的物种平等？骂人要罚款，骂狗呢，这算动保议题。所以我也要道歉，因为我也常常骂民进党的嘴里吐不出象牙，我也常常骂会叫的民进党不会咬人，只会告人。如果有人讲说要切侯汉廷的舌头，要切侯汉廷的手指，这当然就是暴力恐吓。但如果有人说要切侯汉廷的翅膀，又是在做梦，当然就很难成立什么这个恐吓罪，因为没有翅膀啊。但是如果今天斩赖清德的狗头这句话能够成立，那不就等于承认赖清德有大家都懂。目前说他涉犯叫恐吓维安罪，但馆长是在别人留言之后才念出这句话，所以要搞斩首行动的又不是馆长，不符合本条要件，他又不是当事人，他又不是主犯，甚至呢他也不是教唆犯，因为是人家先留言，馆长只不过就是把他念出来做一点回应，所以根本就什么恐吓维安啊或教唆犯罪啊都不行啊，那所以大概也只能用安全法啦或反渗透法。他的言论大意就是说，哎呀不要急着打啊，大陆不要武统啊，对吧？你们说要保护台湾人啊，这句话这也很正常。如果今天北京决定要攻打台湾，台湾人能说什么？就说不要打到我。而且斩首这个词啊，大家都脑子有洞吗？它是一个军事术语，斩首行动，美军也在用，我们的国防部也在用，所以才有防斩首演习。斩首指的是精准打击，所以理想上赖清德应该出来哈哈一笑，哈哈哈，我并没有狗头啊。但馆长这个话确实不大好啊，那就结束了。赖清德偏偏要跑出来讲什么我不贪不取。朱荣他也第一时间出来讲话，对吧？就说别忘记法律怎么保护你的，对社会有重大危害，所以这些都不必要了。所以目前馆长所面临到的这些事情呢，当然只能够跟他说加油打气。对于现在大陆的民意来说，放弃武统台湾是不现实也不切实际的。可是台湾人可能会误解成说那你就是要武统我，那我们要谈支持两岸交流的馆长。如果你理解不够深刻的时候，就变成说我给你跪，你不要打我好不好？你不要伤害我们台湾人好不好？我们应该好好来谈和平那么来谈一下未来该怎么走。这个是一个认知上的落差，这个落差具体呈现对于两岸未来想象有一个完全不同的基底。台湾的基底是过去台湾是反攻大陆嘛，那现在呢台湾就日子关起来过自己小日子嘛，也就是维持现状派的逻辑延伸到后面第2点，斩下叉叉叉的狗头。本来其实这是一个第一层次的讨论，也就是底层核心逻辑，两岸对于未来、对于自身实力、对于现在的状况，它的一个思考的差异性。其实对大陆老百姓来讲，多数还是觉得，那既然能够和平解决，那就和平吧。那如果不能和平解决，那肯定不可能说那就放弃吧。如果放弃武统，那等同这个事情就走向台湾必然和平独立。那有和平独立这个选项吗？有可能吗？所以其实这个案子是从第一个层次导到第2个层次。那如果第2个层次有精准打击、外科手术式的精确移除的方式，就是非黑即白嘛。两岸只要一谈，统不统，不统打你。但事实上逻辑并不是那么粗暴，它真的逻辑的还是在一个对于说两岸的基础问题的一个是我有能力，但我不见得要用。你如果要用，那请你告诉我你会怎么用，你真的能够保证在谈的过程中多所交流，才能好好谈，才能相向而行。
馆长在不能公布民调的时候，公开谈论罢免的民调，我私下去检举了，最高罚100万。刚刚才知道，已经收到中选会通知说被罚的几率很高啊。之前低调是怕他偷删影片影响收证。罗志强认为啊，看法有3：第一，绿营会预言怎么会没有审查就直接认定最高罚款？讲白了，这就跟柯建铭一样嘛。柯建铭就说：“我告诉你就726跟823了。”中选会这个笨色单位，我等他们非常久了，怎么认定最高罚款？我告诉你，中选会就是中选会。庄敬诚造谣说投票那一天已经收到一张以圈不同的选票，请问办了没有？好家伙啊！选罢法的合理性跟比例也要检讨。立法院是在野党可以掌控的，我认为这件事情我要高调的声援陈之汉馆长，我支持罗志强来针对选罢法的问题进行检讨，藉由馆长被中选会迫害的案例，我们应该深度来思考，中选会这样子毫无节操、毫无节制，这是对的吗？中选会可以这样霸凌老百姓吗？非常可恶啊！我们的法律就是绿色的绿啊，为绿色而服务啊，为绿色而霸凌啊，为绿色而做东厂啊！有史以来第一个被罢免掉的议员叫王浩宇，他可以嚣张到说就100万。民进党最可恶的点就是摧毁中华民国的法治。馆长被监狱投票前直播节目谈论民调数据，立委提告违反选罢法规定，呛罚100万。不能公布民调的规定，常常让人很多不胜惨烈。馆长也是如此哦。选前能否公布民调数据这些议题讨论已久，正反并存。我认为这规定的合理性与比例性应该重施重视，而罚款10万到100万的规定，至少应该区分是故意还是过失啊。但是故意跟过失谁判定？中选会判定。光今年就2波，你就看王浩宇啊。颠得很哦！遭王浩宇检举恐罚100万，馆长火大，接下一步，民进党末日要来了，然后各种嘲讽，又有年终了，爱心，馆长违反选罢法罚100万，为什么你有年终？年终干你什么关系？真的很夸张哦！这2个人的仇恨由来已久，其实也是怎样挟怨报复。那我认为是有一个他的这个政治任务在。所以呢，说我是中国健身房，天哪！你这么歧视中国啦？什么中国馆长、中国制造商、什么中国健身房？全台湾的健身房啊，一定有东西是内圈的，一定多多少少都有。好像王浩宇一直污蔑我是中国健身房，我们就公然反馆长，把他制造成一个敌人。虽然他什么都不是，什么官都没有干过，但是我们还是可以反他。这一点就是发红人在找敌人的。他今年一直在干这档事。那个时候馆长办成吉思汗杯，然后他就说：“哎呀，馆长要约我赞助健身比赛啊！”然后他就拿出来蹭馆长。王浩宇这个人，他就是民进党派来的打手啦，就是恶意的来追杀馆长，早就已经是到处弄他嘛，他叫声量嘛，他想要趁这个馆长的声量来提升他在青鸟的地位嘛。王宇凡这一轮哦，跟馆长吵了好几次架了。光疫情我就捐几百万，我的健身房不好，我给员工加薪。你们现在焦糖哥哥那时候你在哪里？王浩宇你在哪里？还说激进党的这个妹子你在哪里？你们都在哪里？我在帮台湾人的时候你们在哪里？你们出张嘴帮是不是？那长期下来，谁有办法这样一直帮、一直帮、一直帮、一直帮？你政府是吃大。是不是早就发生了？反正呢，王浩宇就是逮到任何机会啊，就是借机去修理馆长。所以这个王浩宇哦，就是个造谣仔，他很明确，他就一直锁定，他一直在锁定馆长，在针对馆长。中国可以上 YT 的用户多为党政高层，那笑死人了。YT 在中国就没有办法有营收啊，他在那里有办法有广告业务啊，就算有，党政高层会透过手机每天在那边看 YT， 真的是非常的瞎啊。反正他就是故意的啦，他去呈现出自己的存在感。那这个时候当时还被戏称啊，来上 YT 的大陆同学说，哎呀，我变党政高层啊！书记好，司令好，主席好，各位同志大家好。如果马英九的海峡论坛开幕，结果那个流量啊输给了馆长，这敢没看欸？你来到中国，为什么来到中国了专台湾没人听伊？如果阿强啊给他的脚本不是这样，他演成这样。伊若去做工商绝对领无钱。其实这些人你看的真的是每天造谣阿管，真的是天天造谣，天天不腻耶，真的。所以，请问这些人是故意吗？这些跑出来喊阿管你不孤单的人是哪里来的啊？没有任何下线，现在造谣对阿管没用，所以只能在那边说：“哎呀，罚馆长100万哦！”这些都大陆制造 AI 机器人，是不是？都大陆派来的，为了打击阿管，他们什么鬼话都讲得出来。现在就是讲白了，就是正规军打不死阿管，然后每天呢靠绿媒打阿管，又把阿管流量炒高嘛。越打这个阿管的两岸之旅呢，越多人追，最后只好开始改变打法，直接政府下场来给你罚钱哦。这些都是中共高层，是不是？这个是书记啊，哦，这个是主席啊。太夸张了！我认为现在把这件事爆出来，对馆长是有保护作用。是你现在把它爆出来，公开的声援他，到时候民进党碍于民意压力，可能就不敢罚100万。如果有越多的流量，
保护馆长靠大家把真相传播出去，就是阿管今天可能有涉犯这个问题，但是民进党没有资格在没有任何调查之前就罚他100万，这就是真相。这个里面它是有一些空间，就是是不是有涉犯言论自由的一些空间，未来也请在野党的立委，不管国民党或民众党，好好研究一下，是不是要做一些调整，还有是不是限制一下中选会这个喇叭机构。